散文朗读测验通常会是现代所写作的短文，那我们只要跟一般平常在讲话念读的时候发音就行了，不像刚刚我们在念古诗词的时候，可能要考虑到文读的问题。刚刚我们在韵文朗读的诗词部分，我们是用文读，在这里散文朗读测验呢，我们通常会用一般的所谓的白读，就是口语化的方式来念。例如说，这一题里面我们有几个重要的关键字，节日的节我们会发成节，日子的日我们会发音成念。小朋友或者考生要很注意，这一个日呢，通常很多人会发不出那个的音，会变成念，那就不对了。所以我们要发音成念。那个第三个我们是 ten。接下来我们是爬山的爬，那个 cat， 北部的客家会发音成 cat。隔远我们会发音成 gak yan。接下来的关键字看得，我们通常可以发音成 condet， 或者跟前面的 con 一起连音变成 connet。接下来的关键字 itap。接下来白白的我们会发音成啪啪。接下来那个字一个铜上面有个盖子，那个是很罕见的客家汉字，是顶着的意思。所以我们在念的时候呢，客家语发音变成咚den，可是南部客家人可能会发音成咚嫩。接下来五月雪会变成雪。北部客家人因为他的发音跟南部有一点不同，他会变成雪。接下来是转头的转，我们客家在发音的时候是万，一直在转的那个我们会把它念成里达转。接下来是非常白的那个砰啪。还有我们常常讲的观世音菩萨的发音，在客家话里面会变成观音娘。这三个字同样的，它可以变成连音，变成观音，都可以接受。然后我们是讲降落伞的落哈杂，同样的它可以连音变成落哈杂。接下来是一只小鸟，它是发音成墙里耶。最后是跳上跳下的跳上下。所以这一题散文朗读测验的参考答案，我们可以把它像这样子念：母亲节前一礼拜日，阿珍聽阿爸去砍石頭山，人出門冇叫，順登台山線，規路嘅隔人都看得到半山牌坊，也一搭幾一搭啪啪，像雪樣嘅鐵樹米當動燈，人講佢係5月雪，也就係油桐花。石頭山到咧，阿珍兩隻也對天平卡起時。挖到綠了里拉轉，看到澎湃嘅油桐花，佢都融融清涼。按拄好一陣風吹來，有幾類嘅油桐花，親像個鴛鴦田園嘅蓮花草，也像雜邊落下渣。又有人輕輕嘅飄下來，路旁沒有看到幾寸嘅清靜清優秀嘅江梨嘅，啲嘅樹棚度樹瓦檔，桌上桌下清得人色。接下来我们看到第二題的散文朗讀測驗，同樣的，我們先來看這個文章裡面會遇到的一些關鍵字。首先，第一個是鐵餅，第二個開燈，第三個挖來是靠過來的意思。第四個耶馬耶米是形容很多。接下来是窩窩鹹，接下來幫襯學得上，接下來鬧熱，可是在北部可能會發音成鬧熱，接下來是點
点亲。接下来是 합kit， 是形容很狭窄的意思。接下来是三行西浪，最后一个是长眼，就阳光很刺眼的意思，长眼。所以这一题的参考答案，我们可以这样子念：林天光的去병下南嘅火茶室來，再來สู่山上嘅城里人，也是茶樓面前細細嘅廣場，尤其係一天，開登各式各樣山上嘅村民，從四片上話來，做就夜晚夜迷，漸來漸去，和和諧諧，一片人生，冚家獨家生。幫襯學得生，學生嘅相腳吵鬧聲，點親優美嘅山村，一下煞變出短時間鬧熱嘅景象。個半點當中，等上百嘅火車一發行，最這位城里人學生嘅，也最這位一時鬧熱嘅場面，留下一片嘅點親。早晨嘅日頭，嘟嘟動身，嗰麼技術，合起嘅三行寫得小平天。一時曬到一那夜都見那那嘅長陽日光，其中我們這裡一那夜北部可以念成滿那夜，所以最後一句可以念成一時曬到滿那夜都見那那嘅長陽日光。